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养生前沿。很多老人因为三高就会服用降压药，血压虽然下去了，但是在服药期间很容易出现一个状况，就是非常的容易咳嗽。所以说很多患者出现的状况就是高血压并和肺炎。其实这种状况很可能就是一类降压药的副作用，某某普利类降压药很可能就是导致患者一直咳嗽的真正原因。是药三分毒，降压药引起的干咳就像喝水不小心呛到了一样，表现为持续性的刺激性干咳，多伴有咽痒、咽部异物感，而且这种干咳在夜间或者卧位时会更加的严重，严重时很可能出现恶心、呕吐等其他不适症状。服用降压药，部分患者只有轻度的咳嗽，不影响正常的工作和生活，可以继续使用。建议多饮陈皮茶，保持嗓子湿润，或者吃一点润喉糖，一般症状都能得到缓解。如果换药后咳嗽还不停，应考虑咽炎或者支气管炎。说胃靠三分治七分养，胃不好呢，这7种食物就不要再碰了。第1种呀就是甜食，这第2种呢就是不易消化的食物，这第3种呢就是辣椒等辛辣的食物，第4种呀就是油炸的食物，第5种呢就是生冷的食物，这第6种呢就是在胃酸过多的情况下不要吃酸性的食物，这第7种呢就在胃酸缺少的情况下不要吃碱性的食物，像我们常吃的芹菜、牛奶、豆制品呢都属于碱性食物，碱性食物会综合胃酸，加重消化不良、胃胀的症状。下面呢再和大家分享3个养胃的方法。第1个就是在饭前要吃7分饱，每顿饭呢不要吃得太饱，有个7分饱就可以，不要怕浪费粮食，就逼着自己吃下去。我妈就总是这样，吃完之后呢就开始胃胀，自己难受不说，胃还撑坏了。这第2个呢就是吃的食物不要太烫，很多老年人呀总是认为水要趁热喝，饭呀也要趁热吃，其实烫嘴的食物对身体并不好，会伤害刺激到我们的食道。这第3点呢就是少食多餐，胃不好可以采取少食多餐的方式，这样呢也能够避免因为吃得太饱加重肠胃的负担，而且在自己饿的时候也能够及时的得到补充，不会因为饿久了分泌的胃酸过多，从而伤害到。大家好，很多网友留言说平时胃不好，经常会有胃痛、胃胀的情况。其实呀，这也是生活的一种无奈。现在的生活节奏快，经常需要加班，所以呢，经常赶不到饭点。那今天呢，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个疏通胃经的方法。疏通胃经堵塞呀，我们的消化系统也会变好。那现在我们就开始了。你想要坐着、躺着、站着都可以。那我还是躺着吧，手握空心拳，从我们的大腿根部开始，一直敲到髌骨，就这样跟着我的节奏，1 2 1 2 1 2。只要双手不累呀，就可以一直在敲。另外，我们的小腿外侧呢，也分布了胃经的3个重要穴位，我们也可以手握空心拳，从膝关节一直敲到脚踝处，一直沿着小腿的外侧敲打。通过敲打小腿部的肌肉呀，你能够刺激到那些穴位。这敲打的力度呢，还是要均匀一些。平时不喜欢锻炼的人，敲起来还是会有些酸酸胀胀的感觉。每天坚持敲打，也就可以让我们的胃经畅通，消化问题、胃痛、胃胀等问题都能得到改善。另外呀，人体的消化好，脸色也会红润有光泽，精神状态也会更好。别忘了，实践才是检验真理的唯一。有一个特点，就是不仅能够检测出身体的健康情况，同时还能够改善睡眠和肠胃。当然，最关键的还是它真的很简单，可以坐着动、躺着动、趴着动，特别适合像我这样的懒人，也适合腿脚不好的老年人。剪刀石头布呢，你肯定玩过，但是如果用脚来剪刀石头布呢？剪刀呀，就是把大脚趾向上翘起，这反映的主要问题就是腰椎有问题或者腰肌劳损的人呢，这个动作呢就会做的不到位。我这就是天天做10个小时带来的后果。石头呢，就是把所有的脚趾呀都紧紧的抓扣住，这个动作反映呢就是头部的血液循环情况。凡是晚上睡不好、脑供血不足、精神压力大的人呢，一般也会做得不到位哦。这第3个就是步呢，就是把每个脚趾头都分离开，打得越开呀，就说明你的经络呀越畅通。另外呀，平时肠胃功能差的人呢，不妨多锻炼一下脚趾，这样
这就是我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内容。我们平时呀不爱运动，每天工作又要坐着好几个小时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呢，枕头不舒服，都会引起颈椎僵硬酸痛的情况。那接下来呢，就和大家分享2个动作。坐在凳子上，手抓住凳子的2边，身体一定要坐直了，然后呢，将头慢慢的向上抬，抬到不能再抬，然后再缓缓的将头呀向下低，低到不能再低。不用怀疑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连续做个10次左右，这个动作呀一定要慢，尤其是老年人，动作不能急，一定要慢。这第2个动作呢就更简单了，自然站立，举起双手，把双手像我这样放着，然后慢慢的向上举，一直举到头顶上方。身体僵硬的人呀，一直举到头顶的上方。身体僵硬的人举起来的时候，可能还会有啪啪的响声。这样重复来个20次左右，肩膀和颈椎都能轻松很多。最后再和大家分享一个双手托天伸懒腰，这个名字比较霸气吧？但是呢，动作就是伸懒腰。不说了，我先做。虽然这些动作呢看起来很简单，但是我建议平时颈椎不好的人真的可以去试一下。拜拜。